好，来看到这样的案例，明明都被要求要居家隔离，但还是有人违反规定。就是新北市一对夫妻，他们日前才从厦门返台，其实按照规定他们必须要居家隔离14天，但是呢，两个人昨天违反了居家检疫的规定，居然是搭乘国内线的航班前往金门水头码头，打算要再搭小三通前往厦门，当场是被移民署官员拦了下来。即便夫妻俩不满，还是被卫生局记出重罚。我在吃什么？就已经出门了，你们为了防疫。没有病人给你没饿死。夫妻俩推行李大包小包，原本要从金门搭小三通到厦门，但现在正是武汉肺炎关键期，这两人一路闯关被移民署拦下，一查不得了，他们还是新北市列管的居家隔离者。是要居家检疫的吗？你们为什么可以要出境？夫妻俩火气都好大，他们二号从厦门搭小三通到金门，再搭机回台湾，需要居家检疫14天，但却在六号从新北市跨区到北市松山机场搭机到金门，到小三通码头前才被拦下，移民署发现，立刻将他们送回新北市。第一时间，民政局人员协助量体温，两人没有发烧，身体没有异状。但依照规定，他们17号才解除隔离，绕跑的结果，卫生局记出重罚，一人罚15万，两人罚30万。那是要居家隔离期间是不应该出去的。违反居家隔离规定不止一起，北市一名女子居家隔离时间到2月7号，但她5号晚间9点偷跑到中和朋友住家，在回到北市逛卖场，溜达3小时才回家。明明都被卫生局手机定位监控，但都没有在第一时间通报异常。隔了1天，手机再度显示女子外出，警方上门查访，还被女子骂了一顿，说明明都在家。但他们也发现，女子居家隔离居然还有室友，说每天都出门正常上下班，难保不会成为防疫漏洞。防疫是大家要一起来做，当然如果有什么顾虑的话。应该跟我们讲，我们当然也不希望造成恐慌，好，然后我们也当然会更注意啊，整个辖区内我们里内的那种防疫情形。相关单位努力防堵疫情扩散，民众更应该要配合，不该啪啪走。记者纵报道。